中国汽车继续领跑全球，如今保时捷也着急了。要知道，中国曾经可是保时捷最大市场啊。然而，从2022年开始，连续2年在中国市场销量下滑。2024年前3季度，保时捷在华销量已经同比下滑了28.75%，只卖了43000辆。这个月，保时捷开媒体沟通会，豪言2年以后迎回中国。而几乎就在同一时间，另外一边，新兵蛋子米世界正忙着扩大产能。现在海外品牌想要扎根中国市场，真的已经过了只卖牌子的时代，更需要的是给消费者带来新的技术，甚至是新的生活方式。落到离我们更近的家电，和大家分享一个来自新西兰的国宝级家电品牌飞雪派克。他们已经成立了90年了。创立之初，创始人 Walt Fisher 和 Maurice Pecco 就强调关注用户体验，追求卓越设计，要开发有灵魂的产品。先是扎根解决用户洗红护理难题，再到了这几年又新推出了社交厨房新概念，到现在业务遍及全球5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顺道就拿下了很多国际大奖。社交厨房这个点很有感触。我们家装修房子的时候，我太太就说要开放式厨房，她不想自己闷头一个人在里头做饭。现在她做菜，我收桌子的时候，都可以和客厅的家人朋友交流。那空间开放就不仅要功能好用，还得好看。飞雪派克精心打造的厨房电器与橱柜的缝隙可以缩小到3毫米，在方寸之间达成美学与生活的平衡，几乎和橱柜浑然一体。现在行业大多数品牌做到的是冰箱与橱柜单侧距离4毫米，而这1毫米的差距，飞雪派克花了3年时间去研发，这是科技带来的美学。不仅如此，它更重视的是用户体验。就拿明星产品抽屉式冰箱来说，这就是奢侈人生的具象化表现，完全不同于传统冰箱它的抽屉式设计打破了空间局限，可以自由安装在办公室、书房、卧室等等。也正因为它支持5种温区，一键切换，对于食材的专业保鲜更是不在话下。另外，飞雪派克的月级洗护太戳人了，不仅提供衣物从洗到烘到护理的全生命周期解决方案，而且可以切合不同的家庭空间自由组合产品，直驱变频科技是其最大亮点之一。这不只是在做家电，更是在打造一种全新的生活方式，创新纯粹。飞雪派克每一次技术革新都在满足消费者对高品质生活的追求，也成为了让更多有品味、懂生活的消费者青睐的顶奢家电品牌。